虽然难以置信，但这个故事全是我的亲身经历。你的姓名？王小满，犯了什么罪？盗墓。从你的资料上看，你到过埃及梅谢地、拉美西斯的金字塔墓、悬崖峭壁上的非洲马里墓、墨西哥玛雅文化巴加尔神庙墓。我们这里因为盗墓进来的，你是第一个。警察先生，你们这么说，对我是一种褒奖。我想知道你是从哪里学的盗墓手段。我师傅是发丘天官，想学啊？我教你啊。我很好奇，如果你没有被抓，你的下一个目标是哪里？听说过南摩布达王朝吗？距今已有1000年。当时的国王对圣女玛丽莎一见钟情，因为她有一双钻石般迷人的眼睛。皇后知道此事，在佛庙内用丝刑活挖了玛丽莎的双眼。失去光明的玛丽莎郁郁而终，懊悔不已的国王为了纪念她，为她兴建独墓，以双瞳宝珠作为她的眼睛，一同下葬，希望她死后能再次看见轮回的路。Hey, baby, you knew you putting me out. I will kill you. I'm sorry. Now your life is in my hand. 南摩王朝我知道，很可惜你走错了方向，来到了这里。干我们这行的，从不会搞错方向。已有日，辛巳时，宜结婚，安葬，动土。当年修建陵墓的人，原本是想把通道通向寺庙，没成想经历这么多年变迁，寺庙变成了监狱。这应该就是玛尼莎的棺椁了，双瞳宝珠应该就在这里。下一次啊，来这种地方别带上我，我可不想再面对一群色鬼。棺椁庵当中起坟遂成堆，这叫冥冥之中自有天意。这句也是寻龙诀里的啊。这句是我蒙的。那你来蒙一下，这上面写的是什么？这太容易了。开棺者死。不对，这是古老的梵文，写的是不要跟玛尼莎的眼睛对视，不然会受到诅咒。
汉文化早期传入东南亚，虽然说墓穴不同，所在神明不同，但风水相通。你们看，后面墙壁上有28星宿图，周围还有28个转经轮，这可能就是机关。根据寻龙诀，28星宿对应后天八卦和12地支，找后天八卦中的艮位，就能找到生门。没事。嗯？得罪了。摸到了吗？哎，我好像摸着了，但珠子嵌在眼窝里。你别把腹部给弄掉了。儿子，等会儿，好紧。去！下来，下来！干嘛呀？过来！你也快一点行不行？还说我呢？哎，摸到了！哇塞，快！哎，还一个呢？着什么急？白鹿，干嘛呢？白鹿，哎，从那以后，师妹再也看不见了。这颗夜明珠价值一个少女的双眸，您还觉得它贵吗？真是太可惜了，就是价钱高了点儿。不能卖。小满，你是不是糊涂了？这珠子是白鹿用眼睛换回来的，要不是只找到了一只成了孤品，我们会卖这点钱吗？我们没有别的办法，但凡能给他治眼睛，我就必须把它卖。我找人卖。好了，别吵了。小满，我告诉你，我一定会给他找个更好的买家。你能找到更好的买家吗？我能。别吵了。大叔，等等，我叫你给我回来，你听见没有？等等，你说咱们仨怎么着也算发丘正宗一门吧？如今沦落到干这个，太不合适了吧？哎，行。别忘了，师傅让咱们金盆洗手的，还发球。小雪，等我们到了德国，就可以治好你的嗓子了。记住，跟师傅保密 ，OK？ 乖。走，大楚哥哥带小雪吃好吃的去，让小满哥哥买单。你们的货是假的，我要退货。这珠子上的裂痕本来就有的，这是真货。你能看见？
这是你的钱，一分都没少。都怪我管教不严，害您折腾一天。你的故事很精彩，这是听你讲故事的钱。师傅，这事儿跟他们俩没关系，主意都是我出的。我当初金盆洗手，就是希望过正常的日子呀。那你干嘛在我们小的时候教我们这些？我教你发丘的本事，也不是让你干这个的。我们不想像你这样整天待在家里，你就是怕了。我怕什么？我是你师傅，你就得听我的。但是小雪等得了吗？过了10岁，她就过了手术最好的时候了。就你那点钱够吗？就算小雪就是一辈子说不了话，我也不会用脏钱做手术的。你以为日本人的钱都干净吗？邪恶之恶，简直荒唐！师傅，小满不是这个意思，我们知道错了。如果你们还当我是师傅的话，发誓以后不再骗人。我们发誓，以后再也不骗人了。再也不骗人了。我发誓，以后不再骗人。这个铁盒里面的钱，我会想办法物归原主。王先生，我是市警局的局长巴宋，今天特意前来拜访，是得到了一个古墓的线索，想请您帮忙。真不好意思，我已经封金挂印了。您别误会，这种植物叫鬼参，也叫鸭不芦。据记载，这种植物极度喜阴。专门生长在千年古墓中，有起死回生的功效。实不相瞒，我的妻子得了绝症，我找遍了全世界的医生，都无法治好她的病。现在，鬼参就是我最后的希望。不好意思啊，这件事情可能帮不了您。您再考虑考虑。真抱歉。我的女儿不能讲话，所以不能跟客人打招呼。小朋友真可爱。看得出来，王先生很疼爱自己的女儿。您妻子呢？她在生我女儿的时候就……想必王先生也感受过失去挚爱的痛苦。王先生，我真的不想失去我的妻子，求求你，一定要帮帮我。怎么着？想想办法吧，让师傅消消气。我能有什么办法？哎，想想办法。祖师爷在上，我伐丘一脉，今日出山，只为救人性命，望祖师爷体谅。鸡鸣灯灭不摸金，我那大公鸡又能派上用场了。师傅，我做了点夜宵，您跟师顺吃完了再聊吧。这。
别渗着了，师傅都出山了，咱走吧。要去你去啊，我们俩不去。啊？你不去，师叔就白死了。啊，过来，撒撒手。一起去吧，一起去吧。起开。其实呢，按我本意是真不想来。白鹿也跟我说了，师傅年纪大了，不能惹师傅生气。小满不是师兄吗？我们俩必须得听他的，我们也是真没办法。哎，怎么办啊？来，师傅。啊。以前闹饥荒，为了填饱肚子，在死人堆里找吃的，才入了发丘这一门。我师父跟我说，鳏寡孤独残，必缺一门。我偏不信这个邪，结果生了个儿子，8岁就夭折了。你师娘又因为生小雪难产而死，我不想你们重蹈覆辙呀。作为一个父亲，我又何尝不想把小雪的病治好呢？师傅，我们一定会治好小雪的，你不用太担心她了。这次她没有哭着闹着跟来，说明她长大了。师傅，你上哪儿去了？我去找点水喝，遇上几个猎户，他们说他们有吃的。来，正娘，我们几个是进山打猎的猎人，这天都黑了，我们就没打算下山。哎呀，真巧啊，喝的真舒坦。这是黄酒，热着喝，解暑热的。既然我喝了你们的酒，我也分一些羊肉给你们。你的中文说的不错呀。我刚才听你徒弟说，你们在这儿找到一个墓，你们挺厉害呀！哈。我听说干你们这行的，年幼的羔羊是不杀的。怎么着？你们不讲这个？师傅，
走。前面少了，没路了。快追！跳下去！走！师傅，走！先喝点水。这么说，你是王先生的三徒弟？那为什么只有你一个人回来了呢？巴松警官，你一定要帮我！现在只有你一个人能帮我了，我求你。好，你别激动，慢慢说。我们被猎物追杀，大鼠带我跳河逃亡。等我再醒来的时候，他们全都不见了。Where am I? Have you seen my friends? Hi, do you have a light? Yes, here. “我们在山顶发现了尸体，我想你们可能认识，就一并带了回来。” 三国为吾地，礼法求天官，下设魔镜校尉，专门神龙分金。我能在这里见到四川发丘后人，
真是三生有幸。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来自德国科考队的穆勒。哦，你怎么知道我们的身份？我对亚洲文化很感兴趣。前几天在河边看滩时，发现了你们，一并就把你们救了回来。做科考的用这种枪很少见的。这里很危险，你们应该深有体会。根据我找到的资料记载，这里埋葬着最后一代古格王的墓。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我猜测，你应该知道墓的位置。袭击你们的人是为了墓中的罗曼珠而来。我们可以找到这个墓。我们对墓不感兴趣。我想，你们的仇人应该很感兴趣。我们可以合作。你帮我找到古墓，我可以帮你抓到他们的。哎，难道你们对给师父报仇这件事不感兴趣吗？你是说，那些猎户知道了你们发秋天官的身份，确定了你们可以找到古墓的位置，才下了杀手？所以，那些猎户其实是盗墓的。一开始我们也是半信半疑，直到我们找到墓口。พี่มีไผ่ที่ไม่แน่น尸体跪在西南坤宫，此为死门。看来他们根本不懂风水，他们就是贪财。那其他人呢？创世神像手臂位置不对。如果明伦手臂在念珠手臂的上方，代表木门没有被开启过。但是他们现在反过来了，说明曾经有人进来。不是说他们没经验吗？那他们怎么进去的？พี่都他子没身板有经济，搞这一个老。卡价很高，卡价很高，卡价很高。本庙。卡价很高。屁！那里头他们来了屁！
你们的那个兵都卖给他。坑哥还没黑个，搞什么换取这批开？我们打开了木门，里面发生的一切和我们想的完全不同。这儿一共12道门，这帮孙子到底进的哪道门啊？你们的仇人是从主母室来的，这样能找到主母室，才能够找到他们。传说，只有七星连珠的时候，各个王的主母室才能够开启。这次已经开始了。我说你怎么老看你手表呢？原来你跟这掐点呢。在我们眼前，这些12个门，一定有一个能通往主母室。怎么抓紧呢？怎么样，兄们，想出办法了吗？上面雕注的是星象图，北极星、北斗七星、28星宿，又是寻龙诀。斗转星移，寻龙诀，阴阳颠倒一乾坤，寻龙分金八卦转，九宫飞游显奇门，子为凶门，戌和亥为开门，丑和寅为生门，他们都是吉门，所以说这5个门都有可能是主墓室的入口。那还5个门呢，到底怎么选啊？还记得师傅是怎么给我们取名的吗？当然记着啊。师傅讲我那天正好是7月23，那天是大暑。小满比我早，他是5月21，你是9月8号捡来的，所以你叫白露。大叔，白露，你们还记得师傅教过我们的吗？12地支对应的就是24节气，立春是万物生发之气的开始，代表着生门的方向，对应12地支里的寅位，所以生门就是寅门。
这也不像主墓室啊。 Do you need following? There is no need. No! How can we go there? Just be patient with me, my love. 该，还他妈说让咱们先走，结果把自己关外边了吧？ If they complete their mission, then we will see them again. And if they fail, heavenly officials of Facho. 得赶紧想办法找到机关出去。这地方这么大，上哪儿找机关去啊？看什么呢？这尊轮回神也是3大主神之一，他脸朝的方向应该就是出口。那还等什么呀？过去不就行了吗？大叔，小心！没事儿，来呀！小心啊！谁呀？老二他没得来啊！你们天下来给你啊！杀师傅的人。 你怎么老子等来个的？老子带着你过来了。好吧，黑猫。你们看到我们了？三总，你有没有修过酒了？啊？不怕，这么远他们打不到。就来湖南你别动。 哎，怎么回事？我在师傅的发敲古籍上看到过这种桥，一阴一阳2个时装，如果跳上错误的时装就会崩塌，只有跳对了才能到达彼岸。大叔，你命可真大，要是跳到了这个，你就没了。啊？ 米在蒸白很大，肉疼是米汤肉，啊？呀，得看。抓住！哥，哪个你啊？我明白了。 他们到了第2排，我们第1排就会坍塌，说明这些时装是通过重力触发机关，也就是说，眼前的2个时装，如果跳错了，时装会立即坍塌；如果跳对了，对面相应后排所有时装都会通过机关传导发生坍塌。只有先抵达神像，才能活下来。所以这是一个竞赛，我们要快。能把肉体洗吧，小哥把肉体发了去，头跟呀还有下班了。我们得赶在他们前面。我先跳，你们。
跟着我。不行，太危险了。你们看，这是卦象。遇害成功，门前公转。震为木，离为火，坤为土，乾为金。这不是八卦顺序，这是五行相生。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跟我走。怎么了？后面越来越看不清楚了。用前面的答案反推。啊！亚格林都贝，夏林都贝，连起盖呀盖，我连为你忙盖，特别是为了我。那就应该是左边。左边如果对了，就继续往左。走。走吧。哎，还可以啊！大秋不愧是魔金之首。咱们怎么又回这儿来了？这里的机关就是轮回之地。只要走错门，一直在里边不停的打转。但是运气好的话，那就能回到起点了。我发现这黄毛胖狐狸心眼真够多的。走。那就这样走啊！我们的仇已经报了。那如果我能让你们的师傅起死回生呢？这里的古墓埋藏着关于世间的秘密。我的祖父临终前告诉我，1938年曾有一支科考队抵达阿拉干县埋袋调研，当年他们收集了2000多份资料，证明阿拉干县埋袋埋葬着古国王的墓，墓内藏有控制时间的罗曼珠。资料记载，只要在7星连珠的时候使用罗曼珠，就能回到过去。我的祖父没找到这座古墓，但是我找到了。这是历史赋予我的使命。如果能回到你师父被害之前，他不就等于起死回生吗？他说的话不可信，我们不能相信他。师傅是为我们而死的，有任何一点点希望，我们都不能放弃。喝大了吧你！咱们咋要说在这儿，小雪谁照顾？甭跟他废话，白鹿，咱们走。
七星连珠每77年只有一次，从3月9号开始到11号结束，我们只有2天。我给你5秒钟，如果你再找不到正确的门，你就看着他们俩去死吧。5、4，你杀了他们，就更不会知道答案了。3，你把他们放了，我留下。2、1，好，让我看一下。我知道门在哪儿了。这一次，我再相信你。耶 ，no， 哎呀，一起吧，一个都不能少。中国有一句古话：“置死地而后生。”就让我们一起去改变历史，来一场重生。3位发球天官，哎，这个罗曼主一定在棺材里。开棺吧。1生2息2生3，3生万物是玄关。发丘探骨玄龙诀，死阴生阳两相难。尊王者为长，无忌；敬王者平生，无愧；取王者之气，无碍。发丘天官小满，大叔，白鹿冒犯开棺。反了吧 ！This is the most wonderful day of my whole life 。我们终于可以回到1944年啦！1944年，这个怎么用？不会用，瞎嚷嚷什么呀？拿来。这上面写的什么呀？当月光与目光相融，隐匿的时间将会清晰可见。白鹿，小心点儿。
Hi, do you have a light? Yeah, here. 那一刻我就意识到，只有碰到那个圆盘刻度尺的人，才可以回到过去。为什么会回到那个时间点呢？因为我掉下去的时候抓住了刻度尺，我掉下去的时候它往下移了一个，我刚刚好回到了12个小时以前。如果可以移动那个刻度尺，连续移动的话，我觉得可以回去到过去的任何时候。你明白我在说什么吗？这个世界真的可以穿越时空吗？当年古格王妻子早逝，回到过去是唯一团聚的方式。他为了隐藏这个秘密，将罗曼珠放到墓里面，永远的埋藏在地下，所以没有人会知道。我知道这件事情很不可思议，所以那时候我也没有立刻跟小满大叔说。正如我所料，接下来发生的一切跟之前一模一样。穆勒向我们提出寻找古墓，我带领大家进去，只要能改变时间，救回师父，复仇对我来说就已经不再重要。师妹，咱这开木门的不是开罐的，他们死了也就算了，我要死了得多心疼啊！你是想害死我们吗？跟我师妹怎么说话呢？小志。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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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大叔，大叔，你怎么了？大叔，大叔，大叔，什么？我现在是不是特像只刺猬啊？别说话了。这得回去喝多少鸡汤才能补得回来呀？哎，还想着吃呢你？别说了，别说了。美儿，师傅，还有师傅啊，是我害死的，别怪我。大叔，大叔，我掐死你！我掐死你！我你掐死我！就为了让他们去打死那条白鹿！打死白鹿！你再打死我，所有人都死，你也得死！你以为我不敢吗？你以为我不敢吗？够了！你不就是想回到1944年吗？啊！你怎么会知道？你祖父在他临死前曾经告诉过你古格王的秘密，你从未对我们说过，但是我却知道，是因为这并不是我们第一次来到这里。我们来过这儿，我们找到了主墓室，发现了罗曼珠，我用过之后，重新再一次回到了营地。那你就是说，你经历过时光倒流？那你怎么选错门了？我不知道，我们上一次就是从这个门进的，这一次进完门就不对啊！你是说，罗曼珠可以让我们回到过去？一切还没结束，我们还有机会。我再相信你一次。如果你再出错，我就让你们俩去陪他。Time to earn the money that I pay you. Fall out! Get out!这些像受理自我之见面，应该是要把什么东西放进去？这或许就是答案。哎，干嘛呢？别乱动，别连累我们。
白鹿，壁画上画的什么？古格王生前寻找能人建墓，临建成的时候，他有很担忧。他认为以东方星象风水建墓，定有破解之法。真正的机关应该是毫无规律可言，一切交给命运。哎，一切交给命运。这正是饲料中古格王惩罚大钱的名言。他会赐予犯错的大钱24杯酒，告诉大钱这儿有一杯没有毒，让他们自己选一杯喝下。确实是24个，就看哪个是正确的了。看似无规，实则有序。按照寻龙诀，可将24口棺材看作24星象，24星象对应9宫8卦，每口棺材代表不同卦象。生门就在东北艮坝。Check out the corpse.嗯，除了开门，生门也可能是正确答案。西北前6为开门，左数第1排第1个。哎，刚才那个石棺如果是对的，门槽开了；如果是错的，惩罚是什么呢？这是怎么一回事？干尸身体上面涂满有毒的霉菌，霉菌经过皮肤渗入血液，进入他们的脑神经，导致这些人变异。抽天官到底行不行啊？反正没有什么规律，那就打开这个棺材吧。棺材没有规律，机关没有规律，四九九一样，没有人能活下去。古河王就是想把我们困在这24个棺材里，他根本就不想让我们出去，所以棺材里根本就没有钥匙。快，我顶着他们，你来找机关。这里有个八卦。齿轮8角对应8门，快转呐！生猛为8，左2右8。白鹿，快点，我快顶不住了！祖父保佑，我一定要达成你的夙愿。敲门吧！
你还记不记得我上一次是怎么找到生门？我不知道啊，但是你判断之前看了一眼手表。对，跟时间有关。12门生死循环，只有一个门通往主末世。这一路都是你在帮我们节省时间，我们推门的时间不同，所以自然会有结果不同。我们身处的空间是一个巨型的时间轮盘，每过一天，轮盘转动一格，所以每天的生门都在不断的发生着变化。现在是壬戌年癸卯月壬辰日辛丑时，此时起局，轩辕为坎义，生门为子门。我相信你一定来过这儿。发丘天关的了，开关吧。一生二息，二生三，三生万物是玄关。发丘探骨寻龙诀，死阴生阳两相难。发丘天关，小满。白鹿，冒犯开关。一会儿取出罗曼珠，把它镶进圆盘中心。到时候地面崩塌，你要紧紧的牵着我，这样我们才能一起回到过去。那为什么上一次只有你一个人回来了？你一定对我有所隐瞒了。No no no no。给你，给你。Go， 哎 ，Go， get the dustbin。别动我，我喘不上气。小满，你坚持住，我不能再失去你了。白鹿，你说有了珠子，我们就能回去了，是不是？是的，是，我们一起回去，你坚持住。你看。珠子被我换了，去找巴松，找巴松，他是警察，只有他能抓住梦。你别抛下我，小满。小满，小满，小满，小满！七星连珠，只剩最后一天了，之后再也无法回到过去了。我求你，你一定要帮我！我求您了，我求您了，我求您！白鹿小姐，虽然您说的话我很难相信，但是你来报警，我会出警的。
阿班，该把婚被掳被蹲萨伦干，走路少不来海马站上。拆，run。我是德国勘探队的穆勒，我们在山顶发现了遇难者的尸体，一并把他们带了回来。这里地区偏远，我们即将撤离，你们可以在这里等消息。我想，这应该是你们的东西，请节哀。师父，我们一定会完成你的意愿，奉经挂印。为什么你要到处走？你为什么要到处走啊？啊！我们所有人都在这儿，你为什么要到处走啊？已经完全不认识的人，你带着他们回来干什么？你是想作死吗？你是不是傻呀？为什么你这么笨，这么蠢？为什么？为什啊，还有这个，还收集呢？快齐了，就差过渡仙子草了。因四周植物无法生长，只有它能存活下来，所以被称为孤独仙子草，象征着对美好生活的希冀。这种花一般长在悬崖峭壁，所以我们这回可能会遇到。我去悬崖边上给你找花，不是你跌落，是他们救了我。哎，把手给我！哎呀！这里地处偏远，通讯中断，他们应该走不远。是巴松，他为了当上警察局长，想方设法和市长的女儿结婚，利用他父亲的关系顺利坐稳了位置。但他并不爱他的妻子，仍然和初恋保持着联系。他的妻子因为嫉妒害死了这个女人，巴松怀恨在心。后来，巴松妻子得了绝症，得知鬼神能续命，只有发丘天官能找到。巴松忌惮他妻子背后的势力，只能劫持你师傅的女儿，逼你师傅去寻鬼神，背后再雇我们暗中劫杀。这个世界真的可以穿越时空吗？当年古歌王妻子早逝，回到过去是唯一团聚的方式。他为了隐藏这个秘密，将罗曼珠放到墓里面，永远的埋藏在地下，所以没有人会知道。阿班，
虎宁困难过后，来集体。阿班，阿班。 白露，我们现在没有时间了。小雪在巴松手里，巴松在这里只手遮天。想救小雪，就得演出巴松。巴松他一直对死去的初恋情人有遗憾，我们就要他弥补这个遗憾，但是必须给他一个期限，让他来不及思考。你想怎么做？我们给他讲一个故事，只是这个讲故事的人。 你更合适。我们3个人来到了墓口，看到有一座神像，神像的对面有一个机关，我们就进去了。可是，一般古墓的入口都设置的比较隐蔽，怎么就还会在门口建一座神像呢？他们是为什么要撒谎？为什么只有你一个人回来？一个人回来？白露，你还记得我们俩第一次见面的情形吗？回忆一下，当时的环境是什么样的？看见的第一个人是谁？我对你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你知道这些东西为什么你能说出来？就是因为这些画面是真实发生的。 但通常讲假故事都会露出破绽，所以我们就得把自己真实的经历融进去，让他察觉不到。你看看我怎么跟他说。我们3个来到墓口，发现了一座创世神像。 我们用磕头向神明臣服的方式，打开了古墓的入口大门。因为错开了机关，我们跟黑蛇在古墓中相遇。经过生死较量，我们率先通过了阴阳桥，重新回到原点。展现在我们眼前的是12个一模一样的门。我需要选择一个正确的门，通往主墓室。不幸的是我选错了门。 启动了古墓里的机关，无数箭雨射出，死伤惨重。我们这些存活下来的人逃进一间密室，要在24口棺材里找到正确的那个，但真正的答案却另有所指。主墓室耸立着2座巨型石狮，在坍塌的一瞬间，我抓住了刻度尺。我下坠的那一刻，回到了12小时之前。 你明白了吗？如果一切顺利，我们会劫持巴松，让他说出小雪的下落，以名短笛为信号，让他喊你上车。如果计划失败，我们也会开车过来，以名长笛为信号，吸引火力。你要趁机往南跑，不要回头。故事的结尾，咱们一定都要活着。小雪在哪儿？
师傅这次真的生气了。白露，你躲在这里，不要出来。师傅，我们知道错了。你们两个，把手伸出来。嗯。你怎么样？没受伤吧？我跟师傅要出远门了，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做得到吗？